下雨了，刚来赶海就下雨了，就是跟我作对。赶海80来年了，第一次碰到这家伙。老鼠鱼，哎呦，关键它还是活的，这嘴里边正在吃这个螺，你看它嘴巴像不像打了嘟嘟唇似的？本来我想亲一口的，我这一看你这里边这牙这参差不齐的，我算了吧。这种活的老鼠鱼啊，可是很少见的，还不愿意了，给我吐唾沫来，头上你看长了一个这种角，嗯，这个鱼鳍真漂亮，带回去了。好大一个鼓包，我让你疼，我让你疼，露出来了吧？是不是？这个人大哟，这个妈呀！哎，慢点拿这个东西，它要不这个沙子一下全包进去了，过会儿怎么吃？这不硬一吃一个牙，这不又得冲我发火了，就得把沙子给它洗干净。有时候我来不及，我来不及，我真大。哎呦，还有点沙子，这个就不捏吧，这个等等把沙子冲一冲。往搁那秀恩爱去了。哎，你看这海鲜都看不到，黄皮。回去以后又说了，去海边什么也没抓到。今天这天气好奇怪，一阵下雨，一阵出太阳，你看这又出太阳了。不用说了，花旦蟹100%的，这一看它的那个洞啊，那个包啊，就看出来了。来了，都是的。一根，哎，你看，是不是跟个秤王似的？这个也不小。哎呀，这个真大，你看，哎呀，来，我刚才看到有个东西钻到这底下去了，让你们看是什么东西哈，那，看到没？你还挺能跑啊，那，怎么样？你给我过来，哎，坏了，搁浅了。坏了，好，我提醒慢一条，嘿嘿，这个毛哥一看就在这里很久了，舌头都干了，啊，还活着，好大一个毛哥，来，很多朋友想看他的舌头，刚才应该离得近一点，让朋友们看看，这个以后就用开水烫一下就可以吃了，特别好吃，海橘子一个，哎呀，哎。不行，得回去了，淋成落汤鸡了，这羽绒服全部都湿透了，直接。啊，这个香呀，那么好吃啊，好不好吃啊？米饭。哎呀，这个香呀，来，大白菜。吃肉，还吃肉肉，哎呀，就喜欢吃肉。随你。哎呀，我是得看他吃肉，我自己都流口水了。他好不好喝？他好不好？吃肉肉。还吃肉肉。满嘴油光，哎呦，太大了，饱了吧？没饱，饱了。饱了？没饱。没饱。行了，不吃了，晚上别吃多了，差不多就行了啊。不吃了，好了，晚上去吧。不吃了。你来去吧，不吃了。讨厌！哎呀，别吃了。好了，行了，饱了。吃太多了，不能再吃了。好，跑。